起来人生路，戏歌斗阵行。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欢迎在下昼长的时间准时跟张慧斗阵来看戏。今天咱们继续来看《文玩奇缘》，张慧故事咱看到啊，周大人加陆大人办事协调，皇上当殿就要来加封董相。那只要陆大人就向皇上来请婚，想要讨周家灵武贤俊的贤婚来做家己的新妇。贤婚一听就讲啊，家己的阿姊还袂婚配，所以家己啊袂用以岁占大。那所以皇上就下旨将贤卿呼配予陆彦辉。那这个对贤卿来讲啊，这个消息简直就是晴天霹雳，因为伊家因家的教头白天望已经输定终身，而且即卖已经有身。那为了控婚，贤卿家白天望就斗阵逃走，周大人就赶紧带人去追。一个是家己亲生的查甫囝，一个是家己自细饲大的。周大人也是唔忍心去拆散一对鸳鸯，嘛个方面难为，伊也无法控制。所以不管白天望甲贤卿怎样苦苦哀求，相信嘛伊阁是将两人拆散。白天望被赶走，贤卿被逼上了花轿。陆彦辉这边是欢欢喜喜的，也要来入洞房，感觉家己啊有了美好的姻缘。嘛个当伊知影这个贤卿已经另有所属以后，伊又会怎样嘞？那贤卿又会有甚物款的照顾？我唔加讲，赶紧甲张丽继续来看戏。你登榜了是落泪之极，国事学习不必思忧。
千金小小飘啊，天地若困从彼心，淡淡幽香清莲仙，清莲仙，我淡淡一滴烟，梅花淡一滴烟，菊花淡一滴情啊。送别难以避之恩，天天玉凤，天天玉凤他几处未必出挑心一天，别恋前多梦中事，一些人间托你点，可怜人间三生天，有情之人相点，有情之人相点。请刘哥奉饮高杯酒，刘哥请饮酒。刘哥啊，千杯难逢，但不忘万里难逢，一颗心。莫求天涯无知己，时时念着梅花人。风之中，呼吸之间，无此离家。公子，刘家，我因会难道你连我的名字都不知道吗？紧紧起来！哦，先请跪下，先为请罪。哎
呀，六米嘴，紧紧起来吧。不爱听，公子。哎呀，娘啊，娘你伤心之事，你就唔通过说咯。娘公子，我是这个不见不散的日子啊。不，我唔信，娘啊，你就是不见不散。那世间之上，还有净土吗？娘公子啊！是俺欺人不为奴吧？怎为妻你平安？在说什么呀？我知了，知了，牛哥啊，你是被阴水吹了。不是这位老人，刘公子，我用骗你，明天你心中心恶恨啊！不，你在骗做红颜，欺骗我，你所以在欺骗我是吗？为何令是咱昔日为师的情谊，是咱娘家联姻的过分，怎能？因为你当定定的 CP， 你真是昏昏沉沉，乌眼乱去。我受死，个个是真。我无自私，刘哥，你方才所说一切，都是在骗我，是吗？刘公子，一切都是真的。那伊是罪家王孙公子，你就说吧。伊不是先的王孙公子，伊是我爹从山地救回来弃婴，伊是这个老婆。呀咪！是弃婴，是萝卜，可笑，真真可笑啊！刘公子，人与人是不能相比的，都愿意当阿宽，当老婆，也不愿意负情负义呀！我
花妹妻子，不是阿华，不是罗卜，你说你现在是谁？现在是谁？怀孕三月，伊却生死不明，难道你要为去死吗？你为什么要嫁我？为什么要受尽？为什么要拜他？世间事。老师有的洞房，只有的新郎啊，奉天，奉天啊！奉天啊！奉天啊！你不公平，若不话有义，虽无知音。定南王府东街上，这个梦中只有一夜天。点灯红彩连回天，共奉天用地，天地地人绿地。有仙情啊，有仙情，天子最欢笑一呀呼，今有比家变怀疑心，总是我临归三太秋，你不听何干，既然被你。
安不待。是。金铺东西应是阴是阳公，南街里应看的眼边，千里高粱的大海，既阳是翠屏，是阳的又是阴。东风有地波波乱，风波不透，但不是阴。出世了的人，真的要滚滚，只是灵，只是灵。安平万岁！几位将军，免礼，下万岁！几位将军，你一夜苦练武功，大有进步。小学天时，练起了在地。是。参见父帅。婚礼免礼。好水，我等今日操练棍马，万个不停，却忘了姐姐出嫁是要千辛万苦。婚礼，你是说你姐姐吗？
王爷啊，王妃，娘，谢王爷，王妃，本帅忙于练兵，不知王爷王妃驾到，有失欢迎了。周万岁言重了，本叛夫妇是陪同家里而来，何用大礼迎接？王爷王妃归驾光临，必有赐驾。你等退下。请问王爷王妃今日为何不见行礼上坡哩？周万岁何必明知故问？家己女儿之事，应该家己明白。我明白，何来？若要临不敌，敌害已莫为。且我将何事去？周万岁呀，刘家周家世高静，地平沙丘，你
天机，家中有水，你父阿天。请你回来重视眼睛，敲门。伊现在最佳是你最适合，你就说来就来，说去就去吧。周万岁啊，难道你是要压女儿回家，三年灭口，以准记仇啊？我周万岁，说我之后离我金殿遍地。夫人家里在回复是王爷啊，王爷啊，王爷啊，这啊爹啊啊，定不准天天天
快乐向前。是。天子见寡贪利恶，又要老奸而当兵力地面，这是民之大害。故此寡人骄纵别方，暗中处政对纵，以便重振朝纲，以为万民之心。但卿在。此处是何所在？回禀万岁，此处令我令何山？地势险要，多有七窍出门无常，我等罗家此地不宜久留，以免激化生机。既是如此，那俺速速赶路，还隔此山。传旨。乃是何人？青天白日，今年罗罗接接，难道不敌朝廷王昏吗？啊！我等在此等候多时了，滚滚啦！滚滚去！你害得我南家三族多年，难道今日也是现在滚滚吗？哦。
原来你定乃是南家亲属，老金一动。一朝来何必多问？嘿呀！将军军话我听对。万岁，你将票子平台先失掉，小心是。哇！看到这周府是不是真正大祸临头，所来剧情到底会怎样的发展下去？明天的上一个时间，依然是中午。